好，各位同学，我们现在来谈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我会谈两个部分，一个是行动纲领跟方案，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气候变迁因应法。那在行动纲领与方案这边呢，我分为五个部分来讲。那第一个当然我就先来谈一谈国家因应气候变迁的行动纲领的内容。那在这个规范之下呢，在温室气体减量推动方案，还有再往下就是到各部门温室气体排放管制行动方案，那以及温室气体管制的执行的成果，最后提到产业温室气体管理的部分，分为这五个部分跟各位报告。那第一个有关于国家因应气候变迁行动纲领部分呢？它的法源来自于温管法第九条第一项。那这里面它的法源依据里面，首先它就是要推动温室气体的减缓，还有气候变迁调适政策。那这个部分呢，它也是参考了巴黎气候协定2015年巴黎气候协定，还有在联合国2030年永续发展目标，那这样的方式之下去把减缓调适都一起去考虑的精神，那同时也会列出因应气候变迁的十大基本原则。那这十大基本原则里面，事实上包含了温室气体减量的六个部门，还有调适的八个领域，还有政策配套。那启动跨部门的因应行动，那目标呢，就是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行动纲领，可以来健全我国面对气候变迁调适的能力，达成台湾温室气体长期的减量目标，确保国家永续发展。好，那行动纲领里面呢，它其实可以看得到，它分为六个部分。那第一个是前言那就是告诉大家，事实上气候变迁的情境分析，还有什么冲击，那以及国际公约里面它规范到2050年碳中和，那还有相关的我们的法令温管法的落实。这是为了落实温管法，所以制定了国家因应气候变迁的行动纲领。那在愿景这边呢，提到了我们希望我们台湾成为一个绿色低碳的家园，那以推动国家的永续发展。那在这边呢，为了要这样的愿景呢，要达成气候变迁调适还有减量的目标。那基本原则当然就是有十个基本原则。第一个当然最高的指导原则是配合国际的公约那决策要很透明，那金融、绿色、非核家园进行气候变迁减缓跟调适。那台湾是山区，还有海边所以需要及早预警。还有另外就是为了达到所谓的碳中和，一定要做所谓的循环经济。那还有相关的协力伙伴，从公部门到私部门到社区，那参与国际跟全民。那在内涵里面呢，有分为调适策略、减缓策略，还有政策配套。那调适策略里面包含了防灾、卫生、国土安全、产业调适。那你要减缓的话，第一个就是你的能源结构、绿色产业、低碳运输、永续建筑、永续农业、能资源循环再利用那再怎么推动呢？就是5年做一次检讨，横向跟纵向的整合所以在基本原则里面，我刚刚有提到就是首先要宣示因应气候变迁的政策，遵循巴黎协定、蒙特楼协议书那考量各种环境的共同效益，推动绿色金融、碳竞价、非核家园，那将减缓调适纳入环境影响评估的考量，那推动国际接轨。那内涵里面包含八大领域、六大部门，以及强化公共参与、绿色金融、碳定价、教育宣导。好，我们刚谈到了相关的减缓跟调适呢，你可以看得到减缓跟调适呢，它有各个不同的面向那也包含了政策的配套那目标是希望可以达到永续发展跟绿色成长。好，那在减量推动方案里面呢，
在第二期的部分，就是在今年度的1月10号也核定了。那核定了包含了阶段的管制目标，那以及能源、制造、运输、住商、农业、环境六大部门，那划分中央的各部会权责分工，那要跨部会合作达成减量的目标。好，那所以这整个推动方案里面，它也就包含了刚刚提到的。前沿管制目标、权责分工、推动策略、预期效益跟执行环考。那六大部门推动策略里面可以看到第一个很明确的定出能源部门就是用电大户要用再生能源，那低压的电表部件达到300万具。那另外在制造部门就要强化产业责任减碳目标，产业低碳转型。那在运输部门里面，希望在119年，能源机车占新的售车35%，那同时要建构基础电网设施，那提高的所谓的转乘的便利啊，让那个运输使用环境很方便。那在住商的部门的话，就是要去评估净零耗能的可行性那以及评估工具跟推动制度。那也去修订的一个建筑节约能源的设置标准，还有跟地方政府、企业还有工协会去推动服务业的温室气体制度的减量。那在农业部门呢，就是希望能够维护国家的一个粮食安全，强化能资源使用效率，还有自然环境的碳汇。那以农业为本，绿能价值不影响渔民权益、产业跟环境，推动农业绿能。那另外，环境部门就是希望可以落实能资源的一个循环再利用。那还有就是希望可以就是开创共享经济社会那也污水处理跟甲烷回收设施法规配套所以在这里面其实在减量指标里面呢都有一些相关的规范那能源部门就是在114年。达到3万兆瓦在制造部门，它的那个碳密集度就是希望比2005年再下降到60%那碳密集度等一下后面我们来说明它的 definition 那农业部门就是第一个有机友善耕作面积114年达到22,500公顷还有畜牧场沼气发电。那造林呢，在114年要完成造林6,600公顷。那运输部门他也提到运输量要成长20%，然后能源机车要35%。那住商部门呢，就是在公部门的建筑用电效率呢要改善10%那环境部门污水处理率要达到70%。那有关于大型污水处采用厌氧消化比例要提到90%所以它已经很明确的去落实六大部门的一个评量达到减碳的目标那还有8个政策的相关的配套，那配套里面包含第一个配套就是温室气体总量管制那还有绿色税率、绿色金融、绿能产业。还有就是，在温室气体减量的时候，对经济的冲击跟科技的研发，还有就是建立一些相关的资讯管道，提供奖励补助，那以及培育就是人才，提升全民的认知像气候变迁的环境教育啦，因应气候变迁人才啦等等像我们本系就是在培育因应气候变迁的人才，那。也培育我们气候变迁的环境教育，那另外还有就是检讨修正温室气体减量的相关法规，以及健全气候变的减缓的财务机制，就是要去找一些钱来去推动气候变迁的减缓。好，那所以在这些相关的8大政策里面的配套就是包含了109年前完成总量法规。114年启动总量管制，那109年促成相关的绿色金融法规，
那也研拟绿色税会健全财务的机制，那检讨法规啊，以及培育的人才啊，也就是109年要完成全民对于气候变迁的认知程度啊，那114年要因应气候变迁专责单位人力。那另外呢，在减量经济冲击科技研发里面，109年要完成那个温室气体减量对整体经济的冲击评估，那么114年要完成温室气体减量的科技的先导实验跟实验的场所啊，那另外呢，还必须要去建立的资讯管道，提供奖励的补助啊，那包含了要114年要奖励补助办法要建立起来。那另外在部门别这一边呢，其实在中央主管机关这边啊，就要去订定部门温室气体的减行动方案。那方案里面包含了管制目标期程啊，那可以分为6个方案简介哈。这部分我想，我这个 PPT 到时候各位同学拿到，你们可以个别去点选去了解。好，那我们来简单说一下哦，它大概分为能源、制造、运输、环境、农业、住商。那能源里面就是再生能源发展条例嘛，那运输就是低碳运具啊，那农业就是有机友善、畜牧场沼气利用、造林跟森林经营。那住商部门就是包含了就是建筑外壳节约能源的设计啊，既有建筑减量、减碳能力。用电效率提升，那制造部门就是采用的所谓的绿色低碳企业，发展绿能产业，那加强产业消减量的措施，还有永续生产的制程。那环境部门就是全国的污水处理率提高，甲烷回收还有就是能资源循环利用、法规配套以及人才培育以及绿色金融。好，那在这个执行报告里面呢？其实在110年已经有公布了最新的执行报告，各位可以连接，那也可以看到各县市执行方案成果报告哦，这边点给你们看一下。好，那在这里面有一个国家温室气体减量的一个法规里面的网站其实你就可以看得到它所公告的。好，我们看一下这嘉义市的公告，主要排放源住商、制造、运输。那各县市可以看得到，这个部分有公告的部分，那台东县、台北市主要排放源是来自于哪里？那基隆市主要排放源，这个部分却可以看得出来，那这些排放源其实都可以了解到相关的一些资料，这很像我们在做盘查一样，那我回到刚刚的简报。那至于产业温室气体的管理里面呢，这里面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已经公告了，就第一批应盘查登陆气体排放源，它已经公告。那公告的相关的法源依据，还有提到相关的法源用词、登记等等，都已经公告出来。那有一个国家温室气体登陆平台哦，各位也可以上去看。这里有很多的工具可以来使用，我想这个后面我在介绍，盘查的时候，我会再一项一项来跟各位报告。那这里面相关完备之后，接下来就是要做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参考国际气候变迁的一些相关的情势，还有维护我国产业竞争力，所以就要去研拟总量管制跟排放交易制度，还有分阶段公告排放源，还有制定。阶段排放总量目标，那透过交易跟专案抵换弹性措施，逐期推动落实。好，所以如果我们刚刚讲那么多，其实就是要衔接我们下一个目标。那我们下一个目标就是在做什么？就是ISO 14064:1的盘查那以及 ISO 14062:4:2的减量那怎么样去做盘查跟减量呢？首先就是要有。几个单位那第一个就是所谓的行政环保署，它是在执行所谓的业务的委托跟监督的稽查然后委托到认证机构呢，认证机构呢它会去做认证跟评鉴
那这个都没有问题之后呢，再由这个查验机构去确认盘查跟检量这两件事情。那当然，这个所有的认证，不管是认证机构或者是查验机构呢，都需要经过 IAF 的一个管理跟评鉴啊，管理跟评鉴啊，这两件事情要去做。那尤其是认证机构，认证机构就是像SGS 或是 VSI 这种大型的认证机构，它会去做认证跟查验啊。那当然，查验的机构，这一般指的就是环保署所属的相关的单位它会确认这个公司的盘查出来的碳排放以及它在做先期专案或是抵换专案的减量额度。好，那相关资料来源呢？我想就是我事实上在这个部分是来自于国家温室气体减量的法规资讯网这里面做各位可以做过这个来连接。好，那接下来我们谈谈气候变迁因应法这个部分这个因应法部分事实上目前还在立法院那所以我的讲授的原则，我想第一件事情我应该会谈谈就是台湾2050净零排放路径跟策略总说明。那第二个部分不好意思就是没有写好，就是温室气体减量跟管理法的修正说明。好，那我们先看一下什么叫气候变迁因应法。好，我想这部分我这个不好意思那没关系，如果不行的话，我直接来开一下，这个排放路径的部分，让各位来看一下这一段影片哈。好，那我先把它解开，开始放。气候变迁是全球目前面临最大的挑战。全球大家必须一致把温度控制在1.5度C。那当然，目前全球已经有136个以上的国家要宣示到达到净零排放。那台湾呢，是一个制造是我们的强项。那么在全国的这个供应链里面，那很多的企业它透过了要求它的产业的供应链必须要达到碳中和，以及透过碳关税这样子的一个要求，然后来促进全球的减碳。那因为我们是以出口为导向的国家，我们在2021年出口总值达到了4400余亿美元，而且在整个全球的供应链上来讲，我们不仅是科技或传统产业都是我们的最主要的一个强项。所以在面临全球气候变迁的迈向净零呢，如何化危机为转机，并且掌握商机，那这是我们目前面临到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课题。那在进到我们在讨论台湾如何迈向2050净零呢？我们先跟大家报告，我们的经济成长跟我们的温室气体排放已经脱钩。那么从我们的排放数据来看，跟2005年相比我们的 GDP 已经有成长64%，但是我们透过了各项减碳技术，那么我们的碳排放密集度是下降平均降低了34%。那也就是说，我们的碳排放并没有随着我们的GDP 的成长而来攀升。那其实，在2015年，我们就制定了温室气体减量及管理法。那么我们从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排放的峰值在2007年已经过了。那在接下来，我们是呈现逐渐趋缓的一个趋势。那在2015年的温室气体减量及管理法，那么依照当时呢，全球设定是不要超过2度C 的这样情境呢，我们设定了一个2050年要减量50%的目标。那当然，如前所述，现在全球要追求净零，所以我们也正在修改温室气体减量及管理法为气候变迁因应法，要在2050年，我们把这个达到净零排放的目标来入法。同时呢，我们现在也正在讨论，就是如何达到2050这样子一个净零排放的一个目标。那当然要进到这个讨论净零路径之前呢，因为我们的温室气体排放呢有90%来自于燃料燃烧，所以呢，能源及电力的需求呢是我们必须要优先来考虑的情境哦。那当然，随着到2050年呢，各项技术然后效率能源使用效率的提升，所以我们的能源需求呢会在趋缓哈。从这个图的上方，我们可以看到预测到2050年呢，我们的年平均成长呢会是负的0.2%。
percent 哈，正负0.3%。那再来，但是呢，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有许多的产业，然后住商呢会是需要有这个电气化的需求。那也参照了国际间呢，国际能源总署哈的规划呢，其实各个国家呢也是到2050年会有一个更电力成长的这样子一个状况。所以我们到2030年之前呢，会有一个比较高的年均成长哈，大概是2.6%。但是到了2050年，我们的电力成长现在预估是以2%加减0.5%哈来进行这个情境的规划。所以这边呢，就先跟大家报告哦，我们要达到2050净零排放的话呢，就从这个电力跟非电力的两个部门呢来做讨论跟说明哦。最左侧呢是我们的现况，我们现况呢大概来自于电力的排放呢有139个百万公吨，也就是1.39亿吨。那非电力的部分呢，就是使用这个燃油或者是其他的燃烧这个气体天然气，还有那个非燃烧的部分哦。那在这个转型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要先来看哈，首先呢是在电力的部分，那当然就是要朝这个低碳然后到无碳来迈进。那在非电力的部门的话，产业首先呢就是必须要把这个制程呢改成调整为变成是氢能或者是生质能，那当然有一部分也必须是电气化。那在住商跟这个运输的部分的话，也有一大部分呢会要这个电气化。所以在到2050的时候呢，整个电力需求电气化的需求会超过50%。那么当然从刚刚的说明呢，在这个电力的到2050的话是一个去碳电力的结构，所以呢依照前面所述哈，需电量呢，如果在不同的情境下呢，会有4200亿度到5700亿度这样子的一个情境。但是呢，在能源的配比上面来看的话，电力的这个部分哈，会有再生能源大概会占60%到70%，氢气会占9%到12%，那火力的部分必须要加装碳捕捉封存利用，那么会占20%到27%，另外会有抽蓄水力哦。那在其他的没有办法就是消减的比如说像这些甲烷含氟气体的话，那就必须要透过碳汇的方式来抵消哦。所以这个是我们呢要达到这个净零的2050的一个规划的一个这个组结构。那再来呢，其实在后面会跟大家报告就是我们的路径哦。那我们呢在这个从电力、工业、运输跟建筑呢，也分别去推展了到2030、2035、40哈，然后到2050呢，会最主要的一个里程碑哦。那首先呢，大家看到下面的是在这个电力的部分哦。那当然我们很明确，我们不会再新建新的燃煤电厂。那到了2030的时候，风力光电累积装置容量会达到40个吉瓦。那随着接续呢，会有达这个扩建智慧电表。那到2050年，再生能源呢会超过60%哦。那么再来的话是在工业的部门哦，工业部门需要投入的就是制造产业呢需要做这个设备汰换哦，所以我们在这个时程上面呢也开始逐步呢去做这个推展。那在这个运输的部门的话呢，会有运具电动化哈，新售的这个占比的这个时程哦。那么在2032、2035年的话，会首先会由这个市区电动公车的普及率的比例哈，35%。那到了2030年的话，新售的这个电动车呢，会占30%，电动机车35%。那市区公车会在这时候全面电动化。那到了2040年的话，所有新售的电动车跟电动机车呢，新售的都必须是100%哈。那么再来的话，在建筑的能效也有推展哈。那接下来呢，就跟大家报告。所以呢，整个接下来的我们的报告的这个转型呢，会有4大策略跟2大基础，就是包括能源转型、产业转型、生活跟社会转型。那更重要的是，我们必须要有2个治理的基础，一个是科技研发，那另外一个就是气候法治以及绿色金融。那首先在能源转型的部分哦。那在第一个部分是要打造零碳的能源系统，所以会由这个最大化的这个再生能源以及低碳的火力的导入哈，然后再建构这个燃料
供应系统，那更重要第二个部分会有这个能源系统的韧性跟绿色成长哈。那首先呢是在这个打造零碳的能源系统的部分呢，再生能源呢会在2030之前呢太阳光电呢每年哈会有2026年到30年会有2个 GW，然后离岸风电呢会到2035年会每年会有1.5个 GW。那到了2030年之后呢，必须是极大化的这个太阳光电跟离岸风电哦，所以呢会朝着高效率模组呢，到2050年太阳光电会累积达到40到80个 GW。那离岸风电的话，我们到2050年的目标呢，累积会达到40到55个 GW。那在火力的部分呢？那当然，在这个2030年开始，就是到2050的话，这过程当中呢，会推动以气换煤，导入氢氨混烧，那去极大化我们的这个就是天然气也会加装这个碳捕捉封存的技术。那另外会有氢氨的这样子的一个混烧的一个导入。那在无碳燃料的话，会包括生殖能、氢能这个布局。那提升能源韧性的系统部分的话，会优先扩充再生能源的基础电网设施哦。那再还会包括就是因应再生能源变动所需要的储能的这个弹性的这个资源。那在绿色成长的部分的话，就是会在增加有关绿这个零组这些扶植零组件国产化，打造这个绿能产业声乐园区啊，还有去碳投资，就是包括由国营事业来带头，然后建立国际的这个合作的技术哦。在产业转型的部分的话，最主要会透过3个面向哦，一个是制程改善，然后呢会有能源转换跟循环经济哦。那我们也去盘点哈，会从经济部已经从各个这个产业，包括钢铁、水泥、石化、造纸等等纺织哦，那么去盘点到2030到2050呢需要的投入的这些转型跟技术哦。那在制程改善的部分的话呢，有很多呢是现阶段呢已经是成熟的，譬如说像这个设备的汰旧，还有智慧节能的管理，会立刻就是已经开始在进行。那么到了这个比较新的技术，例如像氢气技术，还有含氟气体的削减的话，也会逐步呢在2030之前呢去做这个示范建立，在后续的推导哦。那能源转换的部分的话，会从各个行业的领域哈去做一个这个时程上的一个规划跟推动。那么循环经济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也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哈，尤其是包括像水泥业、钢铁、造纸等等哈，那么这个都会是在未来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转型的过程。那在商业部门的话呢，其实商业部门占我们全国的碳排放将近10%哦。那么它最主要还是来自于用电，所以在转型的过程当中呢，必须要透过设备的改善，还有低碳能源的使用哦。那当然还要去做这个商业模式低碳转型的推导。那从这个到捷克到30，然后到50呢，去做一个最大化的一个推动。在建筑部门的话呢，目标是在2050年呢，100%的新建建筑物，还有超过85%的既有建筑物都必须是零碳建筑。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必须是透过跨域整合，包括再生能源以及建筑能效，还有家电能效的这个共同的推动哦。那新建筑的话，会开始先去建立透过能效系统来做一个推导。那在既有的建筑会由公而私，那公有建筑来带动民间的低碳转型。在运具电动化的这个部分的话，刚刚有跟大家报告哈，在2040年的话，新售的这个电动车跟电动机车呢，100%必须是一个电动化的一个运具。那所以在这个除了这个运具电气化之外，那另外呢还需要再配套，就是包括在创造我们国内的市场需求，以及制造在地化跟完备这个良好的这个使用环境哈，以及加强强化车辆的碳排管理。那在另外2个策略，就包括人本运输，就是绿运输，以及私人汽车的管理哦。同时呢，需要透过2个辅助的策略，就是强化都市规划，那么以及绿色运输生活呢，来推展整个运输部门的转型。
那在整个这个转型的过程当中呢，其实跟民众生活都是息息相关，所以如何透过食衣住行，那民众的生活来启动，那带动整个啊社会的这个转型呢，也是未来要推动的重点哦。那会包括就是从这个食衣住行的各个面向，那很重要的是必须要去建构这个全民的这个对话，大家有共同的目标，那共同的行动哦，那这个在未来我们都会拉到这个就是接下来的一个持续推动的重点哦。在转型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最重要的呢，必须要去启动公正转型跟公民参与哦。那所以呢，必须要透过这个社会转型的这个支持。那社会转型的支持的话，其实我们在这边已经也梳理的有四个最重要的工作哦。首先是要必须去辨识跟协调转型的冲突跟争议，譬如说再生能源装置跟这个土地使用的这样子的一些争议跟机制，然后要去精进这个机制的这个处理机制。那更重要的是说要建立支持体系的工具手段，例如说透过了除了传统的这个这个税费，然后这个行政的管制之外，那我们更希望跟扩大绿色金融的各项的诱因呢来进来导入。那接下来更重要的是必须要有公司协力哈，来共同提高，让这个近零转型化冲突为机会的这个社会工程。那在科技研发的部分哈，我们也了解到，其实近零转型、近零排放对全球每一个国家都很困难。那如果依照 IEA 国际能源总署的规划的话，它是在2030年呢，全球大家都是用既有的技术哈去把它扩大。那但是2030年之后呢，必须是新技术。所以未来呢，在这个科技的研发呢，我们不只是在现阶段要把既有的技术呢去把它尽量推动，那也要同时开始来准备下一阶段的这个研发的技术啊。所以在科技研发的部分的话呢，会透过包括在这个永续能源的部分，那就是会包括电网、储能、氢能，还有其他前端技术呢，都必须要把它放进来。那在低碳的部分，就是产业的低碳制程，还有建筑的绿运输以及运输的部分。那再来循环，就是能资源的这个循环整合再利用，以及负碳技术，包括碳捕捉封存，还有自然碳汇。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很重要的就是社会科学面，就是近邻政策的效益评估以及调试跟在地的规划哦。那在这个整个科技的研发里面呢，也是未来我们必须要投入很多的这个经费来进行，会以每5年来检讨一次的哈，来更新来滚动检讨啊。那在气候法治的部分的话，除了刚刚跟大家报告的现在我们在进行的温室气体及减量管理法的修法之外呢，那当然在这个修法呢，会包括就是近零排放的目标入法，以及因应各界的对盘查查验的这个分级管理，还有国际碳关税，以及我们要推动这个碳定价的这个机制哦。那在能源的部分的话，会去精进能源管理法、电业法跟再生能源发展条例。那在氢能呢，这个是未来呢是必须要的，要有的这样子的一个法规来管理哈，所以也会因应发展的需求订定氢能管理专法。那在建筑的部分的话，会从新建筑来提升中央空调跟外壳节能，那么强制来增设太阳能光电的这些相关的法规。那运输的部分会就这个推广运具电动化的法规呢，再做一个精进哦。那在绿色金融的部分的话呢，会运用金融的量能啊，那扩大现在目前已经在推动的绿色金融行动方案呢，会从这个金融机构对于资金金融商品的这样子的一个整合呢，那带动啊企业呢往这个永续的投资啊跟产业来做进行发展哦。所以金管会他们也提出了上市上规的永续发展路径图，那是最主要目标就是要协助企业及早来因应跟订定减碳的目标啊。那当然呢，刚刚跟大家报告呢，就是透过了四个转型呢，然后两个基础，那最重要的是接下来呢，会开始去推展了我们转型的12项关键策略哦。那这12项关键策略呢，第一个部分就是有关风电跟光电，那这个是要去持续的去精进跟提升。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氢能哦，那氢能在未来的能源呢，不管是在能源或者是在产业或者去运输，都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第三个部分是有关前瞻能源，第四个部分是有关电力系统与储能哦。那第五个部分呢，要跟大家特别说明的就是节能。那在我们迈向2050近零的这个过程当中，除了去
把我们的能源使用呢，从低碳到无碳，更重要的就是在节能的使用，而且节能的技术成熟。所以在现在到2030年之间，这个过程当中，节能就是一个我们必须要来扩大去推动的一个重要战略。那接下来新技术是有关碳捕捉、风利用及封存哦。那第七个部分的话，就是运具电动化跟无碳化啊，不管是电动化，或者是氢能载具，或者是绿运输，那这也是未来会去推动的一个关键战略。那第八个的话，就是从资源循环、零废弃的角度，让我们的在这个整个生产到使用呢，那从这个部分来进行这个达到这个减零碳哈。那第九个部分是自然碳汇，那去加强我们这个自然的保育跟这个碳汇的吸存的能力。那第十个部分的话，就是启动我们的利用通过行为改变，那来全民一起来促进这个净零生活，所以它绿生活，所以它会从11住行的面向呢来进行推动。那第11个部分是绿色金融，那最重要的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的公正转型。所以呢，今天跟大家报告，就是在接下来的工作里面的话，12项关键策略会有这个主政的这些相关的部会，然后开始去研拟更详细的计划。那当然，我们去盘点呢，整个到2050净零转型的这些各项工作之后呢，那预估到2030年呢需要的预算哈，我们把它分成就是8个面8大这个方向哈，那需要将近9000亿的这个政府预算的投资。那这些预算来源的话，会主要会从这个既有国营事业，还有这个再生能源的部分会有4400亿，那既有的规划会有1200亿。那新增的计划会有3200亿哦，那最主要的这个就是8个领域呢，就会包括再生能源及氢能，还有电网及储能哦。那另外就是负排放技术，以及刚刚跟大家报告的节能的工作，那运具电动化，那另外呢，在资源循环、森林碳汇以及净零生活呢，也有各项的工作哈，必须要来加紧来投入。那当然，最后要跟大家说明哦，经过整个这个净零转型哦，它4个转型的面向，我们是目标当然是希望说，在这个能源的部分更加安全，产业更具竞争力，那我们的生活更永续，以及社会转型更有韧性哦。那最重要，它会促进经济成长跟带动民间投资，创造绿色就业。所以呢，在第一个部分的话，会翻转高进口能源的依赖风险哦。那我们预估呢，2021年由现在的进口能源97.4%，到2050年会降到50%以下。那当然，接下来产业转型会创造绿色成长的动能，然后政府的投入会带动民间的投资哦。那预估刚刚我们报告的政府的投资呢，将近9000亿元，到2030年的话，会带动民间投资4兆元以上哈。那在整转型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我们会有一个更大的一个获益呢，是我们的生活品质会提升，那让整个环境会更永续哦。那我们也出估呢，到2030年呢，透过这个能源跟产业能效的提升呢，会减少我们的空气污染呢，比跟2019年来比的话，污染量会减少30%以上哈。那当然，转型的过程当中，产业最关心的呢，是会包括就是他们怎么样子去建构他们的能力哦。所以我们也去梳理盘点哈，包括整个企业的碳盘查能力，然后减碳以及资讯的掌握跟金融业的这个转型能力建构哈。那最重要的原则会以这个先大后小。以大带小的合作模式，以及结合产业工协会的力量，那由国营事业以身作则哈，后让我们的整个产业呢来达到迈向净零哦。那到最后要跟大家说明，就是说净零转型其实它是一个跨世代、跨领域，必须国家总动员的一个工作。它不仅攸关我们整个国家的竞争力，它也会让环境更有序。那我们希望在这个转型的过程当中，可以打下更长治久安的基础哦，留下更好的国家给我们的年轻人。那当然，在这个今天跟大报告的这个路径跟总策略，它是一个提出了一个低对话的基础，那我们希望可以在启动下一阶段更进一步大家社会的对话，那让我们的这个转型的路径呢，大家共同来参与哈，那能够让整个环境更永续。以上报告。好，谢谢环保署气候变迁办公室。好，我刚刚所就是透过我想他们更完整的一个报告啊，
来跟大家说明哈。那当然，刚刚他所这个报告，永续会所报告的相关的资料啊，我都有把它截取到我的简报里面。那同时，这整个简报这有关2050净零排放路径跟策略总说明，另外一个 PDF 档啊，我们也单独有会上传到我们的课程网页上面啊。我想这个部分刚刚都已经讲过哈，我就是给各位就是很快的就让各位看过去就好了啊。那当然这个部分的这个简报啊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啊。那从这边可以找到未来在不管哪一个产业啊的未来的发展契机都在里面啊。当然以南华大学这边来讲的话，我们在推动的面向主要是在推环境永续，那可能会参与的部分会比较在科技研发方面，我这边目前所参与的大概就是在循环这个面向，那以及所谓的电网有关能源，我们太阳能的部分那这里面还有就是我们在推动的十几个面向里面，我也参与了所谓的自然碳汇。还有资源循环、零废弃这部分的一些相关的研究，那这样的研究其实它未来我想我目前我们已经在协助企业做盘查，那也同时也希望说透过盘查了解怎么样去提升企业的减碳这是目前我们正在执行的两个事情那这样的执行之后，当然对于企业就可以掌握相关的资讯。也就未来他们要做的时候，他怎么样转型建构就比较没有问题啊。那刚刚提到的是政府2050的部分。那至于温管法的一个修正转型成气候变迁法这边另外有一个企业的简报我这边简单的来跟说明一下哈。它根据的原则就是。在2050净零排放路径策略总说明里面，它的基础法制就是要把温室气体减量管理法改为气候变迁因应法那这里面修正有好几条的说明啦。那第一个就是第四条就是国家长期减量目标是139年温室气体可以净零排放。那这个部分就刚刚在陈如刚刚那个简报提到，刚开始提的时候，我们是希望能够比民国94年，就是2005年能够减量50%但是目前的期待是希望可以修正成为2050净零排放那为什么要这样修正呢？其实这跟国际的趋势有很大的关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简报的左手边因为气候紧急的全球的问题，所以导致全球的挑战，而且净零碳排事实上是一个国际趋势，加上绿色供应链跟碳边境税的部分，所以我们台湾必须要把这个所谓的2005年到2050年所谓的降低50%的部分，要推动改为净零排放，那这样才可以化危机为转机，还有掌握商机那在做的时候呢，就是要减缓跟调适两件事情都要做，去加强气候的治理。所以刚刚我一开始所简报提到的，刚刚简报提到国家因应气候变迁行动纲领这里面第九条在中央这一边呢，就是要5年一个阶段的管制目标那同时呢，在地方呢，就是要去做减量的执行还有调适的执行，那在国家永续发展委员会这边呢，就要去协调分工整合国家因应气候变迁的基本方针，还有重大政策要去做。那而且在行政院会设一个气候变迁净零转型的专案小组，那县市政府要设立一个气候变迁因应的推动委员会。那在这个其他部分呢，第一个就是要加速减碳，增加产业竞争力。所以第一件事情，在今年度啦，就很多的部分，很多的那个因应法里面就要做盘查跟查验的部分哦。像今年度其实我这边就接了农粮署15家盘查，那云林县政府有3家的盘查
那盘查完之后，分级管理啊，提升查验量能啊。什么叫提升查验量能？就是希望可以多一点人有办法去做所谓查验的工作。好，那在效能标准这里面，再就是有第23条，就是在产品的生产过程啊、制造、运输、车辆、新建筑部分呢，我们可以降低能耗啊。那在因应所谓的稳健碳交易里面呢，就要鼓励自愿减量、核发减量的额度，那建立供需机制，推动额度的交易啊，这部分要来推动。那在征收碳费这边，就是经济工具促进减碳。为什么？我今天跟您收费了，你就要减碳。那透过征收之用，提高你去减碳的诱因啊。那在国际碳税的一个碳关税的部分呢，就要去评估到底产品的申报的碳排放。那差额交的减降额度，就说到底我们碳税要定多少钱，这边要明定出来。那同时也希望能够发展所谓的负碳技术，还有环境冲击纳入管理的部分哈。那整体上来讲，就是加速减碳，提升产业竞争力。那收了碳费要做什么样呢？要专款专用，所以征收对象就是先大后小，分阶段去做一个征收啊。那征收的汇率呢，就包含了法令的定期的检讨。那专款的专用用于什么？辅导、补助跟奖励，还有补助相关机关去执行温室气体减量的工作啊。那同时在第29条法规规定，就是自主减量计划加优惠的汇率里面就可以提出来啊，因为你有自主减量，所以你的汇率可以，你的那个碳汇可以降低。那也同时减量额度呢，可以去抵减你的碳汇的部分，就碳汇征收对象可以减量额度去抵，去所谓的扣抵你的排放量。好，那同时呢，也希望可以扩大全民的参与跟建构减碳的能力哈。那全民参与在第10、15到15条跟17条的部分，就是社区为本的气候变迁调试策略。那碳足迹的标示呢，就37条里面有提到建立碳足迹的核算标示这样的话可以促使厂商去生产低碳产品，选择让民众也去选择低碳的产品啊。那在气候变迁人才培育的部分呢，像第6、第8、第17、第42条里面，就希望可以去推动温室气体减量、负排放跟调试技术，那也同时去推动气候变迁调试的教育、科学技术管理人才啊。那同时也把气候变迁的推动事项纳入公益转型，也就是说把这个原则啦、机关啦都把它列进去。好，那不好意思，好，那以上大概就是我今天的简报。好，那我想我的影片就录制到这边，好，谢谢各位。